天秤座是一个非常好相处的星座，因为他们有攻击性，很少找别人麻烦，而且天秤座一点都不作。作呢，多半是因为两个原因：一、缺乏安全感；二、太过于强势。没有安全感的原因呢，要么就是因为过去的事情导致他患得患失，或者就是因为对未知的未来的恐惧，而天秤是一个典型的活在当下的人。正是因为如此，跟天秤谈恋爱几乎是没有那些乱七八糟的负担的，而且天秤也绝对称不上是一个强势的人。强势更多的是因为控制欲、占有欲，想要管住对方，所以才会去干预对方的思想和生活。天秤是个什么样的人呢？像你我的朋友应该都知道啊，他自己都随随便便的，他自己都不想管住自己，他为什么会管你呢？这就是跟天秤相处最大的好处，舒坦随性，同时也是某些人嘴里跟天秤在一起最大的问题，不上心、不专一。也就是为什么这么多人说天秤是中央空调的原因，不是天秤找你的麻烦，而是你找了天秤的麻烦。你要搞清楚，不是他对异性中央空调，而是在天秤的世界里，他的生活态度就是热情的、随性的、乐观的，他对所有的人或事都是那个状态。再说白一点，在天秤的世界里，爱情并不是什么纯洁无瑕、至高无上的东西。我们不需要去敬奉爱情，而是要去享受爱情。那既然是享受爱情，为什么要把自己弄那么累呢？这就是天秤的爱情观，享受为主。也就是说呢，天秤可能真的不会为了爱情改变自己。你觉得无法占有天秤，于是你就觉得他不够爱你，这个逻辑肯定是错误的。我总是在说天秤简单直接，不是他的思想简单，而是他的表现方式简单。他不喜欢拐弯抹角，他有什么都说什么，因为他心里没有鬼。爱就是爱，不爱就是不爱，爱情本身也不是什么特别神圣的事情，所以他毫不避讳，他也不会时常的去刻意的强调这段感情的重要性。在天秤看来，他愿意跟你玩，愿意陪着你浪费时间跟精力，就是对你最大的爱了。所以他不会再额外的付出什么东西了，也不会刻意的证明自己有多爱你。再说白一点，在天秤的世界里，友情、爱情、亲情都是平等的，他相处的方式都是一样的，判断的方式也都是一样的。你要觉得不够，你只能直接的开口向他索取。如果你阴阳怪气的想要去责怪他，让他主动的多爱你一点，绝对会出事。所以说呢，这个天秤座是属于浪漫的风象星座，但是天秤的爱照样是细水长流的，因为天秤的爱情更多的是一种习惯，一种依赖。其实天秤是一个很被动的人，他很少会去主动的追逐或者争取什么东西。爱情来了，他不会拒绝；爱情走了，他也不会挽留。那只要你不走，只要你不找他麻烦，你们俩就能够细水长流的过日子。只要你们俩互相摸清对方的底细和性格，不要随便的吵到炸裂或者冷战，你们的感情都不会受影响，剩下的交给时间。天秤会慢慢的把自己的生活全部融入你的生活当中，等到有一天他习惯了你、依赖上了你，他自然就离不开你了。直到这一天，你才会发现你一直都误解天秤了，不是他这个人随便便，也不是他不把爱情放在心上，更不是他的中央空调，而是他本身的生活态度就是如此，他就是这么一个不争不抢的人。没有什么事情对于天秤来说是绝对重要的，但你和你们这段感情可能会是最特别的那一个，会让他当作是生命的一部分。天秤的爱是最简单的，是最直接的，不仅要用心去感悟，而且需要时间来见证。有很多朋友都觉得天秤座可能不是很靠谱，那行，如果当爱变成了习惯，变成了自己生命的一部分，那怎么可能会不靠谱呢？我反倒认为，天秤如果真的爱上，可能是最为靠谱的。行，今天就说这么多啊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